大家好，我是 MC 距离，下面一首离家铁骑战歌送给全YY上的所有朋友，多多评价转发点赞，感谢你们。我把歌词整出来，因为我不会整他们那个玩意儿，让你们看着歌词我喊啊，来。什么处事天下乱，为你把那天条翻，开山斧我一斩断，我几世轮回七杀战，一战血染紫金殿，目睹了手中斩妖剑，夜深生涯早已厌倦，今天七回六剑院。二斩天庭玄武门，巨刀怒斩守门神，十万天兵施展我魂，我让天界遍地翻。三斩神佛谁敢挡，乱世取我一奏响，六界之内任我闯，跳出五行随心王。四斩天地已变色，那两星辰已坠落，青龙白虎群居我，乱世一走惊天破。五斩元落众生怒，盖起了万年生死簿，妙世苍生把他护，见过地狱黄泉路。六斩迷途已知犯，奈何六界血色染，纵横世间指点寒，如来佛祖敢不敢。七斩只为红颜笑，曾是万人问天道，忘不让你倾国荣貌，为你封魔与天笑。杀！我杀过所有负我之敌，烈甲铁骑所向披靡，七斩封神是距离。杀！我杀妖杀鬼在沙漠，斩人斩神再斩佛，疆场之上烈甲铁骑提笔画上这山河。杀！我杀尽天下帝王道，谁敢称帝夺我名号？冲锋巅峰举起短剑，再次把这天界闹。杀！我杀遍全身一人数，放我烈甲虽然地主，不败王者天地孤。杀！我杀天灭地无将兽，为我兄弟一起走，任我兄弟再次举刀嗜血杀个够。杀！我杀气漫然指尖绕，只为一手集结后，离家闪行千兵铠甲，再战这天道。杀！我杀尽毁爱红颜断，曾是个佳人万年盼，回首佳人奈何桥上不已碎水畔。战战战我杀杀杀，青鸾断我化飞花，七战七杀为一家。有点磕巴了，一首离家铁骑战歌送给外文上的所有兄弟们啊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多多评论、转发、点赞，感谢。